来呢，善体亲心是孝男。善呢，善良，好，善体亲心是孝男，孝顺的男生。OK， 好，再一次哦，善体亲心是孝男。哇，再来哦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好，一样哦，刚刚有学过了，对不对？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好，再一次，这个比较简单，我们再复习一次哦。善体亲心是孝男到这个孝在家中大小欢呢，预备开始。善体亲心是孝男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再来呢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好，入孝出悌自然安。好，这是入。那呢，我们孝就不打了，直接打入孝。然后出呢，就是比它那个三哦，两个三这样子，把它出去。出悌呢，就是有爱，就是这样，双手握在一起这样子。哇，非常有爱，非常和善这样子。好，入孝出悌，自然，自己的意思，自，然后然呢，是跟手指头出去，代表它下面4点火，自然的意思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入孝出悌，这是悌，自然安。好，很好哦。接下来呢，忍让2字把孝全。忍呢，忍在这边哦，忍，好，忍让2字把孝全。好，我们再复习一次哦，忍让2字把孝全。忍让2字把孝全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是孝贵实行不在言，一样哦。孝贵，这是钱嘛，钱哦，很多很多，很贵啊。贵实行，我们打行，好，行不在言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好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当知，嘿，知道了知，这是知道的知哈。当知孝字是根源。这是我们根部嘛，根部呢，然后怎么样绵延下去，绵延不绝的这样一直流，这是我们的源的意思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好，念得百遍万孝全。好，这是嘴巴在念嘛，念得。好，再一次哦，念得百遍万孝全。我们刚刚说过了，这是百，对不对？2个零。那这个是多少？这个是万，万有几个零？有4个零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样，所以呢，这是百万的意思。好，那这句我们再复习一次哦。念得百遍万孝全。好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这个就是把它消下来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我们这句再来一次哦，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手语歌的分解动作。那像我们重复呢，来全部来复习一次，好吗？好，第一个呢，天地众孝，孝当先，预备开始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。孝敬父母如敬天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
孝子谢氏即为先。孝父孝母孝祖先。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善体亲心是孝男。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入孝出悌自然安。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得百遍万孝全。消灾免难百孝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就来进行手语歌的部分。